好，在这个单元中，我们将陆续跟各位深入来做音效以及字幕上面的介绍，以及它相关的应用。事实上，在前面的单元，我们曾经介绍过范本，而在范本里面就已经包含预设的音效，并且有提供一些标题的文字。同时，我们也提过素材的管理，也包含了音效。接着，我们也进行过编辑的说明。我们在进行转场以及滤镜特效的应用上，我们也多少的运用到了音效以及字幕。但音效与字幕，或者我们说音效以及它的背景音乐，还有字幕标题，有其他应用上面的细节，在本节中我们将跟各位介绍的是第一个音效的概念以及管理。接着我们会说明如何使用配乐大师来进行影片的配乐。接着我们会说明标题样式的应用，以及字幕应用上的一些小技巧。好，我们在素材管理的时候就已经说明过，在素材管理的部分包含了影片、照片跟音效。在这里我们可以任意的切换要显示哪一些素材。在这里所提供的是绘声绘影预设的一些声音的素材。如果我们今天还有其他的音效要作为背景音乐或者是录音档的音效，我们都可以在这里直接进行加入。我们要加入只需要在这里我们选取汇入媒体档案。例如我们在这里我们所需要的音效档案是我们现在在画面上所看到的，包括火战车或者梦中的婚礼等等的音效。我们可以使用多重选取的方式，然后直接按下开启旧档。这个时候这两个音乐档案就会出现在素材的管理中。接着我们来看另外一个说明，譬如在这里我们有一段我们自己自拍的影片，我们要进行影片的处理，我们可以直接拖移视讯轨上，那么我们进行简单的播放。这是一段户外的影片，因此我们可以听到我们的声音是相当的嘈杂。好，如果今天我们希望为这一段影片我们要进行消音，然后我们再配上我们自己的音效，那么它的做法很简单。首先我们选定到这一段的影片，按下滑鼠右键，在这里有一个静音的处理，如此我们在进行播放的时候，它就已经会变成是没有声音的一段影片。好，接着我们再把我们刚刚放在素材管理资料库里面的音效，我们把它拖移到我们的影片上。在这里，例如我们要进行火战车的配乐，我们只要在这里按下滑鼠右键，我们可以把我们的音效插入在目前已经显示的轨道上，包括我们可以放在语音轨或者是音乐轨。因为在这里要作为背景音乐，所以概念上我们直接插入到音乐轨。接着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音乐长度是大过影片本身，因此我们可以进行一个简单的影片的音效处理。好，接着我们再来进行播放。好，在这里我们可以发现，由于这个背景音乐一开头它是有一段的空白，因此我们这一个短片里面已经过了一半，它的音乐才出来。此时我们可以把我们这一个音效档案做一下简单的编辑处理。例如我们把前面这一段我们进行切除，然后我们再重新调整一下。好，调整让我们的音效长度跟我们的影片长度一致。接着我们再重新来进行播放。这个时候它背景音效就会比较快速的出现。好，我们注意一下它的结尾，在这个结尾是突然间中断，因为影片已经到最后，因此我们在这里事实上可以轻按两下我们的音效。在这里我们也可以进行音效淡入淡出的处理。除此之外，我们还可以设定整个音效的滤镜，如同影片一样。在这里我们针对音效也可以加上许多的滤镜，例如在这里有一些杂讯，我们可以进行减少杂讯的处理，或者我们今天可以把我们的整个背景音效进行让它产生回音。好，我们也可以按下确定，如此我们再重新进行一次播放。好，这时候就有回音效果，同时结尾的时候会淡出。
这样的配乐处理将可以更增加我们影片的一些专业的效果。好，在这里我们要特别注意，我们使用到的配乐必须要符合版权的规范。我们如果使用了一些不符合版权规范的影片，例如当我们上传到 YouTube， 我们在这里就可以看得到，有些影片在部分国家遭到封锁，有些因为版权问题而被消音，甚至有些与第三方的内容相符合，这都是因为我们使用了不符合版权规范的一些背景音乐。在这里，如果我们希望我们的背景音乐是符合版权的规范，除了我们确认原来我们使用的版权音乐以外，另外一个方式，我们可以直接套用在绘声绘影里面一个很强大的功能，我们称之为配乐大师。当我们启动配乐大师的时候，在第一次启动，它会更新资料库，接着我们就可以看到这样一个画面。我们可以为我们这一段15秒的影片，我们来加上配乐。例如在这里，我们要加上的配乐，它的范围是属于，例如我们选取单层音乐，然后我们在强度的部分，我们选取它是以样式的方式来进行过滤。接着我们可以选取它所提供给我们的音效，最后我们也可以进行简单的播放。好，如果这一个音乐是可以的，我们直接新增至时间轴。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一个配乐大师他会把产生的音效刚好配合整个影片的长度来进行自动产生。因此我们在这里，我们如果直接再按下专案，我们可以看到它配乐的结果。好，我们会注意它最后结束，会让我们觉得它是结束的刚刚好。好，在这里就可以完成了一段的配乐。